加拿大公共场所的监控探头很少，并且因为隐私保护的问题，所以绝大多数的监控设备不让使用人脸识别技术。就连测速摄像头也因为很多人觉得这是政府敛财的手段而被恶意破坏。安省交通执法部门也解释说，测速摄像头存在的目的不是为了敛财，而是为了减少驾驶员非法超速的行为。安省居民认为应该找到一种方法，既能减少非法超速的行为，又能减轻司机被开罚单的经济负担。所以从去年11月份开始，安大略省的所有测速摄像头全部被停用，并且不能开出罚单。那么为了减少超速行为带来的危害，交通管理部门需要采取增加警力来现场执法，并提升交通标志的辨识度和增加减速带等措施来改善。所以目前加拿大的交通违法行为大多数还是靠警察现场执法，而不是靠各种监控探头来发现和处罚的。有时候加拿大的警方为了抓交通违法行为，也采取了各种兵不厌诈的举措。最近新斯科舍省的皇家骑警为了抓开车打电话和不系安全带的行为，直接派出警察身穿便衣装扮成乞讨者，在路口近距离观察司机是否有违法行为。一旦发现违规行为，立即通知埋伏在前方路段的穿着制服的警员，直接拦截开罚单，打得司机们一个措手不及。这些假装流浪汉的警察会举着一个牌子，在车辆等红灯的时候穿梭其中，仔细观察司机的行为。通常来说，真正的流浪汉也会举着牌子，上面会写我是无家可归者，借此希望开车的司机能给点钱。而警察假扮的流浪汉举的这个牌子几乎跟真的流浪汉是一样，只不过多了一个小字，就是不。如果你不仔细看，这块牌子写的是我是无家可归者，但如果你仔细看了，就会发现它实际写的是我不是无家可归者。如果碰到好心的司机真要给钱的话，假冒的流浪汉会打开这块牌子的折叠隐藏的部分，打开以后上面写着我是皇家骑警，正在抓开车打电话和不系安全带的行为。结果就用了短短几个小时就开出来46份罚单，其中12个没系安全带，9个开车打电话，还有25个车辆没有保险的。对于新省的皇家骑警这次行动，老百姓对于这种钓鱼执法的反应褒贬不一。有人拍手叫好，觉得这才是真正在保障道路安全，也有人觉得作为警察来说就不应该这么搞。有网友说，我觉得这主意太棒了，我的办公室就在市中心一条单行道旁边，我们的休息室有面大镜子，玻璃窗紧邻马路，我们能看见外面，外面看不见我们。我天天看着一堆司机开车时把手机举在面前，简直开了眼了。我一直说在这地方开罚单能开到手软。还有的说，我很高兴看到警方采取了这些措施，我每天遛狗3次，每次都惊讶于看到有多少人在开车时既不系安全带还拿着手机。但也有一些网友吐槽说，如果有这功夫去抓罪犯不行吗？要是他们真能抓到罪犯就好了啊。不过对普通人开46张罚单确实比抓罪犯容易多了。我们现在的问题比安全带等红灯看手机要严重多了。皇家骑警专门针对那些下班回家的普通打工人，简直就是个笑话。这真的让我非常愤怒，每周都有人被枪击、被刺伤，因药物过量而死亡，而且一周又一周的反复发生，皇家骑警却什么都没做。普通人在等红灯的时候看了一眼手机，反倒成了大罪，值得专门搞一场执法行动。也有网友说，让我恼火的是，我的车被砸了，我朋友的家被盗，他们都不管，但开罚单总是那么积极。还有的说，我理解警方的用意，分心驾驶确实危害大，该罚，但我对扮成乞讨者这个操作有点担心，感觉可能会让人对路口真正的流浪汉更不信任，这就不太好了。创新执法没问题，但这是不是性价比最高的方案，我不确定。也有的说，我很高兴有人因为开车玩手机被查，但我不喜欢警察扮成乞丐。说实话，乞讨者在繁忙路口穿行车流接近司机，本身就挺危险的，既危险自己也危险别人。还有多名网友补充说，就在不久前，我住在温哥华时，常有警察乘坐公交，然后透过公交车的窗户观察路过的车辆有没有违规，主要是分心驾驶行为，然后通过对讲机将详情报告给前面的警察同事。此前，安省钦士顿的警方还曾出动无人机严抓开车玩手机，一天就开出了20张分心驾驶罚单，每一起违规行为都被空中的无人机清晰拍下。不过有一点我不太明白，都出动无人机来拍摄违法行为了，为什么就不能在路口的交通灯杆上设立高清探头呢？这两者有什么本质的区别吗？